大家好，我是四叶草。今天的教程要跟大家分享，制作视频前我们需要准备我们需要用到的图片档、音效档和视频档。我们要在制作视频前把我们需要用到的素材先准备好，并且将它给分类到不同的文件夹去。这个做法是非常重要的。这样做的好处是，在我们进行视频剪辑的时候会显得更加方便，因为我们将需要用到的素材都存到个别的文件夹去了。